讲到这个山寨的市场啊，大陆应该是全世界最大的山寨市场了吧？之前有山寨手机啊，山寨这个山寨那个，现在有山寨车哎，以前有发生过什么黑心车有没有？自己买了一台车回来，然后把什么 BMW 啊什么有名的这些车子的 logo 上面一安上去呢，就看着哎，以为是个名牌车。现在不是，整个生产线就来生产山寨车哦，而且上面直接就是出来呢，就是知名的车子，比如说什么 Toyota 啊这样子的车子，外形看起来一模一样，只是价钱呢砍了一半。去酒店吃个饭，机场接个人，你花8000多块钱二，你买啥车都给你丢面子，一个车你开着，起码还都没人笑话你。山寨车销售经理鼓起如簧之舌，不断吹嘘这辆山寨版丰田有多厉害，甚至说起谎来不打草稿。漆面、仪表台都满足的动静，你看哪方工艺不值20多？这原来的丰田是什么06款，现在不出了09款啊，这06款。这是丰田 RAV4 越野车的本尊，这部山寨车从外形到内装和原版车相似度高达90%，而且售价不到人民币90000，比原版车便宜了一半以上。8万多，你就按这个标去上牌了，回乱2年一检车，我给你恢复那丰田二。针对山寨车满街跑，原厂的丰田经销商很无奈，澄清绝对没有出售过生产线。你拥有自己的品牌，拥有自己的品牌文化，你不可能长期的去克隆人家的品牌，占用人家的品牌文化。大陆业者忧心，要是再不放弃抄袭的恶习，将永远也无法建立起中国人自己的品牌。中天新闻来稍微综合报道。